哎，雨墨，刚才贾洋洋想嫁了，我这呢想家了。明月当空照，又见春来到。关妹放鞭炮，开口笑。佳节美景，哎，我真想念那一桌热气腾腾的年夜饭呐、啊！哇塞，这一桌桌热气腾腾的年夜饭哈，还冒着热气，挺不错。不过呢，有这么一个地方，无论你回去多晚，都会有一盏灯为你亮着；无论你是回去多晚多累，都会有一两道小菜为你热着，有一个人为你等着，那就是我们的家。哎，听着我这是真温馨呐、啊！相信在座不少的观众朋友也一定在这里找到了家吧？那你找到了吗？哎，我这孤身一人呐、啊。行，你也去参加《非诚勿扰》吧。不过呢，我知道有很多的我们的海外的学子们都在为了自己的梦想而努力的奋斗着。好在呢，我们都有感情的港湾供我们休憩和停靠。接下来呢，我们就有请来自于上一届 UCLA CSAC 卡拉 OK 大赛的赢家，来自于 UCLA 的郭可和来自于 USC 的施迪，为我们带来两首歌。回家和 Someone Like You， 掌声有请郭可、施迪。Our two songs performing by 郭可 and 施迪， please enjoy. Thank you.